有一架从四川飞往新加坡的客机，在飞行的途中，左边的引擎起火，烟雾弥漫整整40分钟。机上乘客说，他们以为人生就要画上句点了。还好飞机呢降落之后呢，紧急开启了充气滑道，机上的乘客跟机组员都很平安。而另外一架从上海起飞的客机，则是因为技术的问题，让乘客滞留在机上8个小时，机上的冷气还罢工，场面一度混乱。机舱白雾弥漫，乘客个个俯下身来捂住口鼻，就怕吸入浓烟。这架从四川飞往新加坡的航班，飞行途中左边引擎起火，烟雾弥漫持续约40分钟，乘客觉得呼吸困难，纷纷俯下身用湿毛巾捂住口鼻。有机上的乘客笑说，还以为人生要画上句号了。所幸飞机降落后开启充气滑道疏散乘客，机上146名乘客和机组人员皆平安。但有眼尖的网友在影片中发现，一名黑衣男乘客在紧急逃生时还带着一个行李箱滑降，痛批他自私，并称隔破滑道其他人要怎么逃生。飞机走道上站满乘客，还有人拿纸扇风。一架从上海飞往新加坡的客机，因技术问题滞留在机场的停机坪上约8个小时，冷气时有时无，到最后甚至直接被切断，空气不流通，开始变得闷热，不少乘客感觉快要窒息。飞机一度尝试起飞，仍以失败告终。乘客在冷气不足的情况下滞留在机上长达8个小时，航空公司最终决定取消航班。乘客下机时场面一度混乱，航空公司赶紧为乘客安排住宿，结束这场惊魂。记者综合报道。摩洛哥8号晚上发生了当地一个多世纪以来最强的地震，随后在11号再次发生了余震。最新的死亡人数是已经来到了2122人。目前各国搜救队正在等待当地当局批准部署救援。详细的情况，我们要请国际中心的记者韩君磊告诉我们。君磊。是的，主播，这起摩洛哥百年来最强地震不仅袭击观光要地马拉喀什，导致世界文化遗产古迹损毁，还造成阿特拉斯山脉山区村落地区遭到消灭。歌手在台上为新人献唱，欢天喜地的场面下一秒一阵天摇地动，齐聚一堂庆祝的宾客和表演者如鸟兽散，纷纷溃逃。饱受创伤的当地居民11号再次遭遇规模4.5的余震。美国地质调查局指出，阿特拉斯山脉的斜逆断层是导致地震伤亡如此惨重的主因之一。不止当地多个城市感到强震，连西班牙和葡萄牙都有感。约旦地震教授塔尔奇还表示，未来可能发生数百次余震，而且将持续3到4个星期。西班牙及英国皆派遣搜救队及医疗团队前往摩洛哥。美国总统拜登与法国则是表示随时准备提供必要的援助。以上是最新情形，主播。